在严峻的新冠疫情当中，传出了难得的好消息。青少年机器人世界杯日前落幕，来自台湾的两支代表队勇夺了三项大奖，其中一队更包下了双料冠军。The best video, which will be the next slide, goes to Team Apex from Taiwan, and that goes to Team Reset, from Taiwan. So, Congratulations. 台湾参加青少年机器人世界杯 RoboCup Junior 传出捷报，台湾两支代表队共六位选手在模拟足球组拿下总冠军、联队赛冠军和最佳影片奖。今年因为疫情，比赛首次改采线上举行，而且增加新的赛制规则，让选手们从设计程式、规划战术等事前准备都要从头开始。所以基本上，大概将近四五个月吧，因为然后每个礼拜六日都会花大概五六个小时的时间去准备。拿下总冠军和联队赛双料冠军的 Reset 队队长梁俊伟，是今年几次国际机器人大赛的常客，如今再创佳绩，他也非常开心。当时听到结果就是跳上跳下，然后就是心真的跳得很快。然后最后结果公布出来的时候，就是真的很开心。支持他走这条机器人之路的，则是身为市议员的妈妈王心怡。她感谢两位教练和选手的努力，也期待台湾机器人教育继续在全球发光发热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